川普的关税哦，美国对等关税现在暂缓期，7月9号，只剩下1个多礼拜，这个大限将至哦。但川普呢最新表态了，他认为这个期限他不延长哦，而且呢他也呛瞎了，他说呢到时候他就会寄一封信给各国，好里头呢就会写着说，亲爱的这个某某国家，我们允许你呢把这商品卖到美国，然后呢通知你们呢将支付多少的关税？好，关税范围呢从25%、35%或50%或10%不一定。好，就看呢你们之前跟美国谈的这种诚意哦。另外哦，还有一些哦，他讲了一句话，他说呢，因为呢没有办法跟全球200多个国家逐一来谈判，有些国家美国根本就不在乎，川普也不在乎，所以呢，你收到那封 email 的时候，你呢就会看到这个美国会直接开出很高的数字，告诉你要加多少的关税哦。好，看起来是蛮强硬的，而且全部都由美国这一方来这个决定哦。另外还有包括了彭博社目前报道了，最新报道也显示了，说这个呢，有4个国家跟地区将达成川普的关税协议，而且里头呢还包括了台湾。好，知情人士报道了，美国目前已经接近跟台湾、印尼达成协议，越南跟南韩也可能加入协议的行列。就在这个关键时刻，过去一向被视为是鹰派的加拿大总理卡尼传出了他宣布要撤回数位的服务税，并预期跟美国达成互利的这种协议，跟川普同意重启谈判，目标在7月21号之前要达成共识。现在请教这杨老师，怎么看目前这个川普的呛虾？好，你这些国家我不在乎的，你就等着收信吧。现在有3个时间点哈，一个是7月9号，对，这个是对大部分国家对等关税延长90天的时间点。是。第二个是7月21号，这就是跟美国跟加拿大，好，那但是呢，包不包含墨西哥？因为美加这2个国家是美国跟加拿大跟墨西哥是另外处理，所以这个7月21号是不是包含墨西哥？我们就观察。尼奥他有时候也会出招，用这个所谓的数位服务税，数位服务税让川普不高兴，但是呢也必须要谈来妥协。第3个时间点是8月12号，那是跟中国大陆的这个90天，所以这个3个时间点。当然最重要的是这个7月9号，因为大多数国家面对的都是如此。我觉得这个7月9号还分层次，绝大部分他就直接告诉你了，非洲国家、拉丁美洲国家大部分全球南方国家，他就告诉你这个税是多少。但欧盟、日本，以及就是当然最主要这个，因为我们刚刚讲中国的是8月12号，欧盟、日本、韩国跟其他几个谈的不一定7月9号。因为欧盟跟日本现在还在谈，它牵扯到牵扯到美国比较大的这个关税以及这个贸易量，所以呢，双方各自都在出招，也都在针对从一般性的商品到一些232关税，也就是像是钢、铝木材、药品，甚至半导体这些东西都在整体的谈。那因此我觉得可能7月9号之前不会出来，尤其日本马上要进行选举，他怎么可能在选举之前去跟你美国低头？那他还要选吗？他现在已经是摇摇欲坠了。整个自民党上一次因为他的这个贪污案，才使得石破茂有机会，一个政治的孤鸟选了5次都没选上，当了这个首相。他也知道目前对他情势不利，他的民调也不好的情况之下，他不太可能选举之前7月28号。选举之前就跟你谈，谈出来的时候他也就失去政权。那个彭博社说，台湾在第一波的名单当中即将跟美国我们就看到这2天呢，达成协议了。就是我们的副院长郑丽君说，我们已经在进行第2阶段的谈判，也已经快要完成。是，他甚至都有碰触到半导体。但是我个人怀疑，半导体还给媒体上是这么讲，但我个人怀疑这个半导体是不是有一个很清楚的，就是说关税的税率？因为半导体，美国不只是面对台湾，它也面对韩国，它也面对，尤其是中国大陆。因此这个层面呢，我是觉得可能会在一般的关税的税率，以及在重要的这个关键产业的层面。那我们也看到，我们回应呢是。台积电也回应，也卖给你啦，然后台币也升值回应啦，当然现在市场上也有点波动，可是美国大概看到这过程当中，台湾应该是很
顺了美国的意，是，因此可能会在7月9号之前达成跟台湾部分或大部分的这个谈判。是，而且呢，这个同一时间呢，这个 CNN 报道了。好，刚刚看到这川普话说的蛮肯定的，他说绝对不延长，我不延长了。但 CNN 呢是报道说，川普的贸易协议可能会在这个最糟糕的时间点卡关。因为呢，目前呢还没有见到任何具体的行动，哈，就是不断的呛虾之外哦，还有呢，这个荷兰的经济学家也表示哦，现在很多民众都很担心，这关税会导致这物价上涨，削弱这个消费力，同时对就业市场的前景不安情绪也在升高当中。那刚刚这个杨老师特别点到一个时间点，就8月12号是跟这个中国大陆的这种谈判的部分呢，是在12号的部分呢，8月12号。好，那对于这个美国的关税，其实中国大陆早就有准备了，这是大陆的这个专家也表示了，这个中国呢对此早就有准备，这种准备早在8年前就已经开始了，而且大陆商务部哦是再度重申反对牺牲中国利益来换取美国的关税减免。好，持续来请教这个蔡博士，怎么看这一局这个美中关税大战啊？美中关税大战是处在一个妥协点，因为至少在最近的伦敦的会议啊，以及前段时间日内瓦会议已经敲定关税，就是中国对美国课10%，美国对中国课35%，是其中20%有关于芬太尼的，可以在取消对加拿大。墨西哥的芬太尼关税的时候取消，所以等于中国的实质关税到时候就会从35%降到20%。那中国是可以接受这样一个不对等的关税，但是税率不高的状况。中国跟美国之间最主要其实不是在关税，在出口管制。中国管制稀土卖给美国，美国管制晶片卖给中国，双方面这边斗来斗去，那一定会取得一个妥协点。我卖哪些晶片，那你都卖有多少的稀土，一定会的，因为那弄下去两方面都没什么好处嘛。短期会有结果吗？当然会啊，就是会啊，各自放一下再说。哎，各自放下，放这个6个月啊，你放都6个月，你放几项目，大概会这样子。已经开始有这妥协的迹象了嘛。因为这个对大家没有。那关税问题其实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复杂。为什么？美国说有200个国家、100个国家要谈判。对呀，他说他没空啊，没空。他说当然是没空，为什么？因为前面10个国家已经占了它90%的进口物品啊，你跟前面10个国家以外去谈有什么意义呢？而且金额也不大，根本不用谈了。比如说中国最大占22%，好了，然后这是2023年，那加拿大13%，墨西哥12.2%，是啊，这个当然中国是把香港什么都算进来了，所以我都不晓得。你要怎么去比啊？到了那个最少的第15名，马来西亚只剩下1.5%，你要怎么谈啊？所以连新加坡都没有排到里面去啊。所以你就知道说，是跟后面那个蓝山呢哈，但是一到明年的时候课你10%、15%就解决了啦。了解啊，其他的不会啦，其他慢慢谈。其他讲了也是其他台湾，比如台湾排第几？台湾排得蛮前面的，台湾好像排是在法国后面排第9名。是，那就是我们要贡献什么啊？我们要朝贡什么啊？大概这样子。OK， 好，那有人说这个川普的关税哦，恐怕会引发这个美国的破产危机哦。那怎么办呢？川普此刻心心念念，他要推他的大而美法案。好，那大而美法案哦，在这个美国时间这个6月30号就即将要投票了。最快结果呢，在这个美国当地时间6月30号的当天晚间就会结果出炉，或者是到隔天就会来公布大而美法案到底有没有过关。那说到这大而美法案哦，它在这个美国参议院哦这个宣读的时候，它总共哦漏等好非常长940页，宣读花了16个小时哦。马斯克现在他也不忍了，好也不演了，直接说这大而美法案真的
让人作呕哦。那同时他也批评了大而美法案将会摧毁美国数百万个就业的岗位，而且对美国造成巨大的战略伤害哦。同时，他也提到了这项法案将债务上限提高到50兆美元，是历史最大的增幅，让美国走上被债务奴役的快车道。纽时批评了大而美法案是让这个有钱人获益最大，好，那个削减了对低收入户族群的医疗跟福利支出。好，有钱人收入会增加2%，但贫困家庭可能会减少4%，导致社会不平等的加剧，形同这个劫贫济富哦。最新数据也显示了，川普支持率跌到了历史最低点哦，43%美国人目前对川普的表现非常的这个满意，但是有高达53%的人表示对川普我非常不满意。杨老师，这个大而美法案其实也是他第一任期的减税政策的延续哈。是，那我觉得会过。你觉得会过？因为现在共和党在参议院里面是赢3席，那明确已经表态反对的2位，一个是来自于 Kentucky， 另外一个是来自于北卡，那北卡的这一位呢的反对，他是认为说你削减掉了对于中低阶层的医疗补助，那会使得每一个州接下来会每年会少大概上100亿的美元的医疗补助，所以呢。这就会造成中低阶层在医疗保险缺乏的情况之下呢，他就少了医疗上的补助。那有钱人当然不担心，因为他可以去买医疗保险。对，Kentucky 的这位是认为，就跟马斯克一样，你增加了美国的债务，5年会增加了3.8兆。他甚至说，其实可能甚至来到了5兆。那现在已经是36兆，那你再加5兆。那就超过40兆，所以他干脆就把这个债务上限提高到变50兆，我还有这个9兆、10兆的这个空间呢，就刚好怎么样？川普接下来3年，我都已经想好了，你知道吗？所以等川普下来之后，你可以想象，美国如果是超过50兆的负债，谁还要美元资产呢？现在的美元资产大家都在不断的抛售了，对，4月、5月2个月。各国所抛售的美元就美债啊，已经来到了将近500亿美元。所以这个是这个大而美产生的劫贫济富的更进一步问题。它减税是减富人的负担，对。然后呢，它去减少这个拿掉一些福利的支出，是这个中下阶层所需要的补助的这个支出。第3点。这是马斯克最在意的，他针对一些先进的科技以及绿能源政策减少补助，他认为这是一个就是像别的国家，我们在亚洲国家，我们叫做发展经济的这种模式哈，也就是说由政府来去引导，从日本、韩国、台湾到中国大陆，甚至东南亚国家，政府来去引导某一些关键产业的，比如说4年计划、5年计划。或者10大建设，你就看到这些东西来引导这个产业的发展的方向。台湾过去的半导体、科技产业都是如此。但是呢，美国现在这个大而美其实也有这个功能，是它基本上去压制这些绿能产业、新创产业给予的补助减少，然后呢，去协助传统产业，像是石化产业。对，我觉得这个其实在产业的补助上现在是变成一个关键，因为从拜登开始，美国就不再演。也就是说，政府是直接下去协助那个半导体产业的，有个半导体法案，还记不记得？对。那现在川普用这种大而美的方式，其实一样去减少对于一些新创产业，尤其是像马斯克。所以有人批评说，马斯克其实都为了自己。但我觉得马斯克代表的就是一个美国的新创产业啊。他有的时候他已经是全球首富，他还为自己讲话吗？是。当然他会为自己的企业讲话，但是呢，他也代表的是不是这个大而美里面对于未来的一些新创跟绿能的这个产业过于的削减补助，而产生的引导产业发展的变化。那这个会进一步造成什么？你在跟别的国家竞争，特别在中国竞争的时候，结果你的传统产业拿着很大的补助，干什么？那只不过是分章而已。可是呢，你跟
应该去跟中国竞争产业，结果你没有给他应该有的补助，你就会落后了。是，而且刚才这个杨老师讲到很重要的问题哦，就是呢，这个大环境法案恐怕会让这个民众哦，对于美债的信心呢是越来越悲观的。接下来请教蔡博士了。好，除了美债问题，我们谈一下金价哦。今天看到好多媒体哦，这个标题下得很耸动，直接下说金价大跳水了。那目前呢，我们刚刚在这个进行直播当中哦，之前呢，我们也查了一下金价哦，目前金价哦，早就已经跌破了3300每盎司美元哦。那数据也显示了，2周是大跌了超过2%，这个数字是创了新低哦。那路透社也分析了金价下跌2大因素，包括了这美中传出达成初步的贸易协定，好，使得这全球投资市场信心回稳了，那就是不是不太需要这个买黄金来避险了呢？另外还有投资人关注了美国的这个物价指数哦，如果偏强，恐怕会这个压降了这个降息的预期，要推升美元打压金价哦。另外一头呢，彭博也关注了目前中东局势暂时稳定，也降低了地缘政治带来的避险需求。那有人说，这金价如果跌的话，美债是不是会升呢？好，买美债的人会不会多了呢？好，另外一头，但没有想到呢，最近是这个各国是持续的抛售美债哦。那还有包括中国大陆最新数据也显示了持续减持82亿美元国债，加速布局黄金储备哦。另外一头，好，全球是不是掀起所谓的去美元化？好，那来看到哦，是国际货币基金呢 IMF 的最新数据也显示了，好，这个美元在全球外汇储备占比哦，从2020年从2000年前后高峰期超过70%，现在降到了2024年57.8%，这个数字是创了历史新低，反映各国央行加速去美元化，转向这个澳元、人民币等等的多元资产。另外一头，中国大陆近几年是积极推动人民币国际化哦，那从这金融开放、跨境支付等等哦，扩大人民币在全球贸易跟金融体系中的影响力。好，我们来请教蔡博士，怎么看这一波的金价大跳水？好，美债好，各国持续抛售，还有这个所谓全球去美元化。金价没有大跳水了，从3500到3400到3300，这个谈不上大跳水，只能说偶尔跳跳水，这个会再跳回来吗？媒体还是总是比较耸动听，我们要跳回来要看情势啊，看形势啊，金价其实跟美元关系不大，跟其他的关系不大，跟战争有关系。这也是为什么俄乌战争一发生的时候，我马上就判断金价会大涨。我也呼吁中国大陆卖掉美债，改买黄金，就是这个道理。那为什么俄乌战争很重要？因为俄罗斯是一个很大的国家，石油产量占全世界第3名，所以它对全世界的经济影响很多。那资金害怕这种变动，就自然会涌向黄金。所以从2022年每盎司1800到今天3300，这个这么大的这么幅度，大概是这几十年来唯一的一次的机会。对，3年时间，不买已经没机会了。不买没机会了。对啊，你18，这一盎司1800，你不买到现在3300，你买当然贵了。到了3500的、3300、3400的，有很多呢。投资机构啊，什么美国哪个银行说哇未来会上8000，哎马上上4000，对，说马上上4000，我不会啦，3500差不多啦，啊回档在3000跟3500这波动，不幸被我料中，现在还在盘，没有3000以下不要买，哦，简单的这道理就在这里，你就仔细算一下那些习惯的活动，所以金价不会有大跳水，但是也不再会有大跃升啊，不会了，回不去了。因为那个以色列跟伊朗战争哈，以色列小国家对全世界经济没有影响，伊朗是穷国家，对全世界经济也没有影响。何况伊朗的石油产量在全世界排名前10名还排不到啊，所以也不会有太大的影响。那既然对全世界经济没有影响，避险资金就不会往那边跑，不会往黄金跑，啊有黄金还会卖，那个最新民调显示，有90%美国的经济学家90%哦，他们非常担心美债的避险地位不保。不会啦，你看那个日本政府报那么多，中国政府报那么多，这个东西不是我跟你讲哈，
经济线上没有办法用民调来决定，你民调讲再多，你还是可以看错方向啊。那我的意见给大家做参考，至少这段时间呢，我还算是准确率蛮高的哈。是。美债以目前来讲的话，中国抛一点，英国买一大堆啦。现在美债是在低点，为什么？因为它利息马上降，就美债弹回去了。美债还会混一段时间。那马斯克讲说，未来50兆。50兆还早了，太早了。现在是36债负债到50债，还要拖个几年。搞不好川普现在都还不到50兆。他是不是马上会产生这种结果？是。他讲说10年以后。那金融市场10年太久了，所以每天都在变动。至于人民币哈，我肯定他没办法在我们看得到的时间里面达到所谓国际化的目标。原因有几个，第一个。你黄金存量不够多，黄金是外汇存底里面很重要的一个组成，所以国际上在说美元储备减少，你注意看是黄金储备量增加，问题在黄金储备量占有你比较大比，是那其他当然会增加什么澳元、人民币的比例有限，主要是黄金。你看中国大陆黄金动不动都买个什么1000吨啊，1000吨，它在。2022年俄乌战争爆发的时候，它才1000多吨啦，现在已经2000多吨了。那2000多还小咖，小 case 啊，它外汇准备只有6% 啊。你看人家美国多少75%，是法国、德国，对不对？都占很多啊。日本很少，日本还比中国多。日本为什么很少？日本要捧美国人的臭脚，所以买美债当外汇准备啊。那你中国有需要捧别人的臭脚嘛？是。所以你外汇准备用美元做准备，在中国还占了96%哎。那买你人民币跟买美元有什么不同？了解。所以这个问题，第二个，人民币现在还是很强大外汇管制，外汇管制不松绑，它没办法证伪国际上的。很大量的储备货币啊，所以有增加，也不过从3%到4.5%而已啊，那还是很小了哈。所以人民币不要急了国际化，我也不认为国际化一定有什么好处，但不必急，慢慢来，先把香港变成国际金融中心比较实际。大家好，我是主播林家远。生活压力大，失眠、浅眠是现代人常见的烦恼。许多好朋友告诉我们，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帮助睡眠品质。现在进一步推出晚安加强版，添加首创最适合台湾人体体质的天然 GABA、色氨酸、茶氨酸、香蜂草4大天然草本，帮助睡眠配方，强化睡眠，全期都起到放松舒眠的效果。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本身含有台大专利授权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8种专利菌，首创益生菌、益生元、后生元黄金3角配方，帮助维持消化道机能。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克菲尔益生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机制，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异常细胞风险的好朋友，可以选择原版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超级食物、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更有感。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经 SGS 检验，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也因为这不是药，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保养，实现睡眠自由，身体轻松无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输入推荐码有额外折扣。